陛下，刚刚传来消息，范闲偷偷去了监察院，他调了份文卷，还追问了儋州行刺的真凶。他调的是丁字534号，让人抄录送来了滕子京的文卷。监察院的人，儋州行刺被范闲反杀，这事儿有些蹊跷啊。这人都死了，他调这文卷做什么呀？这人没死。监察院明明报的是人身死儋州啊。这人跟着范闲回京了。陛下已经知道此事了。哎呦，那这么一说，范闲岂不是欺君吗？这朝里朝外的有几个不欺君？您这意思是要下旨严查吗？只要能办事，说点谎话也没什么。哟，陛下，您未免太宽仁了。